活上一点点，每天进步一点点。可以修理自己的设备了。约翰迪尔将允许美国农民修理自己的设备，农民必须有选择设备维修地点或自行维修的自由，以帮助控制成本。美国农场局联合会 AFBF 和拖拉机制造商约翰迪尔今天签署了一份谅解备忘录，确保农民和牧场主有权修理他们的农场设备。该谅解备忘录是在波多黎各圣胡安举行的2023年 AFBF 大会上签署的，是多年讨论的结果。AFBF 主席 ZP Duval 在一份声明中说，他解决了农民和牧场主在获取工具、信息和资源方面长期存在的问题，同时保护了约翰迪尔的知识产权，并确保设备安全。什么是维修权运动？如果您拥有某样东西，自然会期望拥有相关信息和工具来自行修理或将其交给技术人员。虽然这对于旧设备是可能的，但现代技术使维修概念几乎不可能。据《纽约时报》报道，法律允许大多数美国购物者修理他们购买的任何东西。尽管如此，实际上人们仍然无法获得这样做的信息和部分，这就是维修权运动的由来。根据维修权倡导组织的 Repair Association 的说法，每个人都应该能够获得手册、软件更新以及维修设备的零件和工具。设备的设计方式应确保可以进行维修。政府应使解锁设备合法化，以便所有者可以安装自定义软件。2021年，纽约州参议院投票通过了电子维修权立法数字公平维修法，使参议院成为美国第一个批准此类法律的立法机构。2022年，众议院引入了2项期待已久的法律，让公民可以修理昂贵的科技产品，而不必向制造商付款或购买新产品。其中一项法案强调汽车，另一项法案则侧重于对 iPhone 等电子产品的版权限制。农民现在可以获得诊断和维修代码以及手册，以前农民只能使用各自公司的零件和服务部门进行维修，直到最近，只有授权经销商才拥有访问John Deere 拖拉机和其他机械的复杂系统的方法和工具。对于几家设备制造商来说，维修机械在很大程度上帮助巩固了他们的零部件和服务业务。消费者已就此问题对迪尔公司提起多起诉讼。现在，根据协议，设备所有者和独立技术人员将不得泄露商业秘密，或越过安全功能，或排放控制，或调整农业设备的功率水平。一台设备是一项重大投资，农民必须可以自由选择设备的维修地点或自行维修，以帮助控制成本。谅解备忘录要求约翰迪尔确保农民和独立维修机构能够获得许多种植美国家庭所依赖的食物、燃料和纤维所需的工具和软件。Duval 说，好久不见，谅解备忘录使农民能够正式获得诊断和维修代码以及手册、操作员、零件、服务和产品指南。根据新闻稿，他还将确保农民可以直接从约翰迪尔购买诊断工具，并在订购零件和产品时获得制造商的帮助。该协议重申了迪尔公司为确保我们的客户拥有对其机器进行多次维修所需的诊断工具和信息所做的长期承诺。我们期待在未来的岁月里与美国农业局和我们的客户合作，确保农民继续拥有工具和资源来诊断、维护和修理他们的设备。约翰迪尔农业与草坪销售与营销高级副总裁 David Gilmore 说，谢谢大家，谢谢，我们下期再见啦。